穿过象征黑暗的隧道，剧中的大小林晨曦相视而笑，最后一起漫步在沙滩上。饰演徐伟宁高中时期的林忆兰，一样有着混血轮廓和高挑身材。老师，答案对了，我会了。很好。要不是老师教我，我也不会。看起来好难哦。你这么聪明，静下心来，没有题目难得到你了。和理化老师过往的痛苦情节重现，他和他的他中20岁的林忆兰表现亮眼，除了长得和徐伟宁神似，也撞脸王祖贤和 Angelababy。极具风格的短影片，20岁的他私下有一头长卷发，其实14岁就以模特儿的身份出道，拍过不少广告。停，你的身体在 Q 你。林忆兰浓眉大眼，更是成为曹格 MV 的女主角。展露清新自然的演技，林忆兰不只有外表，会画画也是游泳健将，近日接拍多部新戏，是闪耀的明日之星。 TVBS 新闻陈汉文、黄一文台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